市信访局来访接待处的处长，我姓史，叫史俊文啊，我是长沙市信访局来访接待处的处长，我叫史俊文。我先跟大家讲一下，第一个是我们相关的领导站在现场，好，我们局里面领导，希望第一个，希望你们选出你们的代表，把你们今天要反映的诉求先跟我们在现场跟我们的领导和工作人员进行简单的沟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请大家按照市场条例和治安管理法的相关要求，遵守上方的指示，遵守国家的法律法规。好，我再讲重复一遍，第一个，选你们的代表，啊，选出五人左右的代表，在现场跟我们的相关的领导和工作人员进行沟通，把你们来今天反映的诉求跟我们进行这个简单的陈述。第二个，请你们遵守啊这个市场管理法与市场条例的相关要求。最后讲一遍啊，这是关于你们的诉求，我们已经通知人社局啊，市人社局和市编办相关领导到现场来，这次会跟你们对话进行沟通。好，请大家马上选出代表跟我们进行沟通。好，我们在这现场在这里等大家。我们的手，我们的心。